1979年，福寿螺进入中国，一时间中华大地一片哀嚎，众多的吃货纷纷倒在了福寿螺的群底。还不等人们感觉到不对劲儿，福寿螺开始发威了，它竟然因为过得太安逸，在我国泛滥成灾，赖着不走了。我国这几年治理福寿螺也是频出新招，但效果甚微。现在福寿螺的天敌来了。这里是万物灵，欢迎关注熊探长，带你探索有灵万物。没错，这天敌就是原产印度等地的钱嘴鹳。钱嘴鹳的样子有点像苍鹭，可能很多人没有见过苍鹭。在宫崎骏动画电影《你想活出怎样的人生》中，那只一直徘徊在夏子家，后面还跟木真人一起去探险的就是苍鹭。钱嘴鹳最喜欢生活在潮湿的湿地，它原产于印度等南亚地区，但也会因为季节迁徙到其他国家，比如在2006年跑到云南安家，2023年又跑到青海安家。钱嘴鹳并非是小型鸟类，一只成年的钱嘴鹳身高可达80厘米，但如果要给你一个怀抱，双臂的长度可以达到惊人的1.3米到1.5米。它的长嘴将近20厘米，体重差不多5公斤到9公斤，这个体格在鸟类也算是一个彪悍的汉子。然而，钱嘴鹳常年生活在南亚，我国明明没有引进，它又为什么会进入我国呢？首先，可能是由于我国退耕还林等生态工程建设取得了不菲的成功；其次，可能是因为钱嘴鹳迫不得已选择的结果。钱嘴鹳的老家一直以来都在印度、泰国等南亚。20世纪60、70年代，泰国中部湄南河地区原本有2万只钱嘴鹳居民。2007年时，数量达到了巅峰，整整有50万。接着数量开始锐减，最后保持在15万左右。这一组官方数据说明了，随着钱嘴鹳不加节制的生育，最终带来了老家栖息地的供不应求，带来了钱嘴鹳在老家残酷的弱肉强食。为了获得更大的生存空间，那些自身能力比较弱的钱嘴鹳或许认为惹不起还躲不起吗？所以选择来到了地大物博的中国。如今有很多人认为钱嘴鹳到我国的主要原因是食物，其实这种说法不是很准确。相比较食物，有个稳定的广阔的栖息地才是钱嘴鹳选择我国的重要原因。钱嘴鹳吃福寿螺就像嗑瓜子儿。印度巨嘴怪鸟来中国到底是生物防治还是新一轮生物入侵？钱嘴鹳的到来对于很多人来说或许是一件喜事，毕竟如今的福寿螺已经在国内泛滥成灾，钱嘴鹳又喜欢吃福寿螺，所以很多人认为依靠钱嘴鹳可以解决福寿螺泛滥成灾的问题。但这种想法无异于异想天开。首先，钱嘴鹳非常聪明，一顿饱和顿顿饱它还是分得清的。据说钱嘴鹳捕食福寿螺有自己的一套顺序，有大型福寿螺就先吃大的，然后中等的，最后才是那些小的。如果碰到了福寿螺体内的卵块，或者已经被排出体外的福寿螺卵，钱嘴鹳往往会放它们一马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被钱嘴鹳捕食过的区域基本上都是一地的废壳和卵块。钱嘴鹳没有被美食冲昏头脑，它选择为了长远的发展养寇自重。这样奸诈的鸟怎能指望它消灭福寿螺呢？每年春天到夏天都是钱嘴鹳迁徙的季节，它会在繁殖的季节迁移到特定的区域，所以我们压根儿就留不住它们。同样，直到目前为止，也没有人能清楚地预判钱嘴鹳的迁徙路线。国外鸟类学家都说了，钱嘴鹳的迁徙就是无规律的季节迁徙。抛开养寇自重不谈，将消灭福寿螺的重任压在一个天涯游子身上，这也太荒唐了。最后，福寿螺在我国还没有到一家独大的时候，除了外来的钱嘴鹳之后，我国本土能够捕食福寿螺的还有中华鳖和鸭子。如果真的引进钱嘴鹳，可能会对我国的生态造成严重破坏。我国福寿螺泛滥成灾，如果从印度引进它的克星钱嘴鹳，可能会对我国生态环境造成破坏。无论哪种外来物种入侵，因为在当地没有天敌，都会破坏当地的生态系统。我们餐桌上的美食鲤鱼在美国泛滥成灾，我们餐桌上的另一美食兔子在澳洲闹得鸡犬不宁。或许这时有人会提到小龙虾，它在我国不也处理得很完美吗？是的，
小龙虾对于我国而言确实属于外来入侵物种，但这是属于比较侥幸的情况。幸好小龙虾能吃，才没有泛滥成灾。但谁能保证没有天敌的前嘴冠也能上我们的餐桌？如果跟福寿螺一样，岂不是引狼入室？其次，前嘴冠在某种程度上还会间接危害到其他物种的生存，比方说河蚌。有一种叫庞皮的鱼，经常会将鱼卵放到河蚌体内孵化。之所以这么干，主要是它的繁殖能力弱，为了保证自己不绝后，只能找一个合适的发育地点。然而，河蚌也在前嘴冠的食谱中。一旦前嘴冠捕食河蚌，势必会波及庞皮，增加了前嘴冠这个捕食者，生存能力弱的庞皮很有可能会灭绝。那么我们不大量引进部分可以吗？这也是完全不可以的。前嘴冠是群居动物，它们经常一群在一起繁衍生息。如果放任发展下去，这些前嘴冠将会抢占其他动物的生存空间。别小看一两只前嘴冠，它们的背后或许会是一个庞大的家族。其次，目前我国人口有14亿，别的不说，对于食物的需求那是非常旺盛的。但是前嘴冠的食谱和我们的食谱确实有很大的相似性。前嘴冠不仅吃福寿螺，它也会去吃螃蟹、青蛙各种鱼类。如果要引进这么一个和我们人类抢饭吃又没有天敌的动物，倒是要慎重好好斟酌了。总之，驱虎吞狼这种事，并非是解决福寿螺的途径，反而更有可能迎来更大的麻烦。一直依靠外来的天敌，我国的生态系统迟早崩溃。凡事还是要靠自己。虽然外来的和尚会念经，但不也有句俗话说：“非我族类，其心可诛。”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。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。